家人平安，今天是9月12号星期二，我们的灵修进度来到箴言17章1到28节，也就是全章。那我先祝福你今天充满神的喜乐，让今天神的话成为你的指引，让今天的灵修的经文真的成为你手中有力的剑，好像圣灵的宝剑一样，你可以刺透敌人一切的攻击，你可以有力量，有勇敢面对你一切的挑战。祝福你。好，那今天美言的标题是喜乐的心是良药，但是我是要用1到6节哈，17章1到6节，我想用这六节来讲家庭。好，因为我讲过了箴言10章之后都是格言，里面的内容其实非常的广泛。好，那我们就选主题来讲。那我要用1到6节来讲家庭。那箴言17章1到6节，我们来先读一遍好了哈。他说，设宴满屋，大家相争，不如有块干饼，大家相安。仆人办事聪明，必管辖宜修之子，又在众子中同分产业。鼎为炼银，炉为炼金，唯有耶和华熬炼人心。行恶的留心听奸诈之言，说谎的侧耳听邪恶之语。细小穷人的是入没造他的主，
幸灾乐祸的必不免受罚。子孙为老人的冠冕，父亲是儿女的荣耀。那这里我们看见这六节教导我们如何建立一个成功的家庭，一个可以成为别人榜样的家庭，也同时能在社会以及神的国度里面成为一个蛮有影响力的家庭。所以要建立一个成功的家庭，必须具备以下的条件。第一，以和为贵的家庭。以和为贵的家庭，在第一节他说，设宴满屋，大家相争，不如有块干饼，大家相安。设宴满，这个意思什么？这使我想到我们过农历年呐，好，全家好不容易聚在一起围炉，对吗？可是却会为了之前预备的这些家事啊、分工啊，好，以及事后的收拾料理而怎么样彼此相争？哦，谁做的多啊？谁做的少啊？好不容易。弟兄姐妹一年回来一次聚在一起，可是却是吵架一场，气氛很不好。当然大部分现在我看都不要自己在家煮了啦，好，都是去外面，或者是说买年菜回来了，好，现在跟以前也不一样。但是总之每一年我都会听到，就是即使是我们的教会的弟兄姐妹家人啊，好，也都会有在家农历年的时候，特别年夜饭的时候就不开心。对，不管什么就有不开心的事情。好，这是多么难受。这里说设宴满屋，大家相争，对，又再好的菜又聚在一起，哎呀，但是不开心，对，吃不下，家庭不和，就算有丰富的物质享受也没有意思。他说不如有块干饼怎么样，大家相安呐、啊哦。就是意思是说，哎，生活虽然很简单，好像就只吃一块饼干一样、哦、可是大家能够彼此的相爱，又能够和睦相处，那么多么好，当然就胜过一个金银满屋又有丰富享受可是却鸡犬不宁的家庭，对吗？今天的家庭之所以失去了和谐，主要是因为太侧重于什么物质的享受追求。所以我们不难从报道中看到兄弟彼此为了争产而争闹啊，甚至犯了凶杀案，甚至把对方杀了，夫妇之间也是闹上了法庭，都是为了金钱的问题。圣经教导我们，为求一家相安无事，我们宁可过什么简朴的生活，更进一步的是必须按照神的原则来建立一个和谐的家庭。第二，第一就是以和为贵的家庭，第二培养人才的家庭。你看第二节他说，仆人办事聪明，必管辖宜修之子，又在众子中同分产业。那家庭的另一个责任就是培育儿女成才，为社会及神的国度来培育人才。从圣经的价值观来看，一个有才干的仆人呢，他远胜过一个不孝的儿子啊。原则是一个聪明的父亲，他宁可把他的家业交托一个忠心办事精明的仆人，他也不要将他的家产交给一个宜修不长进的儿子来管理，而最终甚至会把仆人视作己出，让他跟自己的儿子同分产业。这就是这里第二节的意思。但是我们中国人的价值观却大不相同，对吗？所谓血浓于水，肥水不落外人田，
家产始终只会留给自己的子女。但也因为这样的关系，我们社会中就有所谓的富不过三代的感叹。有钱人会把所有的产业传给毫不长进的儿女，结果很快就会被他们败光了。神给每一个人都有与生俱来的才能，父母如果能够帮助儿女发掘这些天赋的才能，而且加以栽培训练，儿女日后必终能成才。所以作为父母，绝不可以使儿女达成自己的目标而埋没了他们真正的天分。比方说现在很多的父母一心希望孩子怎么样，一定要读大学呀，出国留学，其实忽略了孩子其实他是不爱读书，孩子读得很辛苦，又被逼一定要去补习。其实如果孩子能够被培养有一技之能，鼓励他再去报考技术学校，这也是相当明智的选择啊。德国不就是这样吗？好，所以台湾很多的一定要读大学有个文凭，其实没有一技之能，我个人认为其实没有什么用处啊。好，要真的按照儿女他的天赋好来栽培。好，这是第二，培养人才的家庭。第三呢，在第三节是建立品格的家庭。建立品格的家庭，他说鼎为炼银，炉为炼金，唯有耶和华熬炼人心。今天大家都认同什么呢？EQ 啊，就是情绪智商，比 IQ 就是智力更加重要，对吗？我们这个社会太多人情绪不协调。好，所以 EQ 比 IQ 是重要的，因为情绪智商大多涉及到品格的方面。所以教孩子为了赚钱而读书啊，也什么也不管他，只要他专注于学业成绩上，这是不适合的。我再说一次，特别基督徒的父母，如果你只要孩子好好的读书，好，为了以后能够赚钱，能够谋生，但是你其他你都不管他，好，他的信仰你不管他，他的什么你都不管，只要他专注于学业成绩，我觉得这是非常不明智的。如果孩子没有一个良好的品格，就算他有天大的本领，将来也会失败。我们都知道现在的社会跟以前真的很不一样了，对。所以这个 EQ 啊很重要很重要。有的 IQ 很棒，可是呢他处事没有人想要跟他在一起，对。品格的操练真的非常重要，要培养良好的品格真的非常非常的困难，尤其在这个时代常需要很忍心的让儿女经过如火一般的熬炼。真的父母啊，我真的劝你们，你要对儿女要忍心啊。现代的父母因为少子化都不忍心让儿女受一点磨练，常常过度保护小孩啊，即使把孩子送到儿童牧区哦，也要在外面看哦，就舍不得离开他们，过度保护孩子啊，舍不得管教，你知道这就是问题，很大的问题。所以其实在我们的儿童牧区，很多很多的孩子是过动的，很多的孩子，哎，我不要讲了哈，在这里就是实在可以看到这个父母的管教。对，我也顺便说，教会能够帮助你照顾孩子也不过就是每一个礼拜最多两个小时，而他更多的时间是在哪里？是在家庭。
他是看你们父母的榜样。如果你父母根本不敬畏神，你们常常在一起，你们就是批评教会，你们就是，你不是一个敬虔的父母，没有带着孩子来读经祷告。你想这个孩子光2个小时在儿童牧区，他能够做什么呢？他能受到什么影响？大部分的孩子，他们说他们在教会里面所听到的跟他们在家里所看到的父母是不一样的，这孩子是混乱的，对，以至于孩子在家里面因为舍不得管教嘛，所以孩子在家里面就娇宠跋扈啊，在外面呢自尊心就变得很低，很容易受挫，对，因为人性都有软弱，所以要改变孩子那种天生从亚当夏娃带来那种罪性，要陶造，要改变他们，真是一件非常不容易的事情，需要鼎和炉，像炼银和冶金一样来操练他们。而这个责任，我再说，是在父母的身上，是在父母的身上。请每一位父母，当你要怀孕，你当你要生孩子，你就要祷告，你就要预备，你要好好学习怎么样来做一个父母。有的时候你太严格的要求，只会让孩子离你越来越远。我想这是很多父母的痛苦，特别到了5年级吧，国中以上，其实很多的父母是很痛苦的，对，他们更不了解孩子，只要孩子去补习，不准他们来教会，其实这些都是错误的。我真的很语重心长的，很希望每一个做父母的，真的你要成为孩子的榜样。好，这是第三、第四节，战胜罪恶，战胜罪恶。他说，行恶的留心听奸诈之言，说谎的侧耳听邪恶之语。哦，行恶的留心听奸诈之言，说谎的侧耳听邪恶之语。家庭是培育人才，也是建立一个人的品格最主要的地方，更是战胜罪恶的场所。家庭是人自从出生以来的第一个团契，第一个人聚集的地方。如果家庭的结构松散，就会缺乏了支持的力量。一个家庭如果父母儿女彼此相爱，彼此合一，无所不谈，他们之间没有隔阂，就有很多话都可以透明敞开来分享。子女可以分担父母的难处，而父母也可以和子女一同分享生活的喜乐与跟忧愁。但相反的，一个很少沟通的家庭，就不容易建立健康的家庭生活。我们想想看，如果父母在家里面很少跟子女来说话对话，更别说要来分享来交流，那么很可能你的孩子宁可结交外面的朋友，也不愿意向父母来吐露心声或寻求帮助。所谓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很多年轻人就是这样逐渐步入了歧途，而父母却浑然不知。所以家庭生活是很重要支持的力量，而一个成功的家庭可以帮助子女来胜过罪恶。这是第四。第五，在第五节，彰显爱心。彰显爱心，这里说喜笑穷人的是入墨造他的主，幸灾乐祸的必不免受罚。成功的家庭还有一个特质，就是要建造生命，要彰显爱心。第五节说，喜笑穷人的是入墨造他的主，幸灾乐祸的必不免受罚。这个意思是说，当你看见别人有悲惨的遭遇，或是身体状况不佳的时候，你如果是一个幸灾乐祸或
嘲笑别人这样的一个心态，这都是入末主的表现。好，这不是只是你个人的一个态度，对主来说你这是羞辱了主，很严重的。当别人身体有缺憾，或者是学业成绩欠佳，或者是婚姻遇到困难，事业不如意的时候，正是需要我们用爱相待，给予关心的时候。所以凡轻看穷人或有幸灾乐祸之心的人，通常都是自私自利、冷漠，甚至会欺压人，有欺压人的倾向。然而人无论贫富、健全或伤残，都是神所创造，所以呢，诋毁、谩骂、批评跟戏笑对方，都是入末主的行为。当我们对这些人缺乏了尊重和关心的时候，就如同对主缺乏了爱。我们对别人的关爱和尊重是从家庭操练出来的。这是第五，彰显爱心的家庭。第六，互相尊重的家庭。互相尊重，第六节的经文说，子孙为老人的冠冕，父亲是儿女的荣耀。老人家常以子孙为荣，可是我们却少看到子孙以他的祖父母为荣。而实际上，老人家能够长寿，能够看见后辈子孙成熟长大，这是上帝所赐的福，也是一件多么荣耀的事。正如诗人所描述说，愿耶和华从锡安赐福给你，愿你一生一世看见耶路撒冷的好处，愿你看见你儿女的儿女，愿平安归于以色列。这是诗篇128篇。中国人说父慈子孝，西方人也说互相尊重，都是同样的道理，都是以爱心为基础。没有爱心的尊重是一个表面的，是一个虚假的。所以一个成功的家庭是在爱心里面互相尊重，也尊荣彼此，不只尊荣父母，也是尊荣主父母。今天我们讲到六个家庭的六方面。第一个，以和为贵的家庭，对吗？第二个是培养人才的家庭。第三个是建立品格的家庭。第四个是战胜罪恶的家庭。第五个是彰显爱心的家庭。第六个是互相尊重的家庭。我们就看到这里。当然十七章有一共有28节，不是只有这六节，但是这个主题都太广泛，我们就讲这六节好吗？我们一起来祷告。耶稣，我们赞美你。今天我们看见这短短的六节经文，就让我们看到，哦，主啊，你心目中的家庭是怎么样的一个家庭？主啊，真的是让我们能够应用在我们的家庭里面，无论是在关系上，无论是在价值观上面，我们的看法，我们的思想。哦，主啊，主啊，求你自己让你这些话语成为我们脚指引，成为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主啊，我们一切所影响我们如果做父母影响我们孩子的，不是世界给我们的影响，而是你圣经摆在我们前面给我们的影响价值，以至于我们能够传承留给我们的下一代。主啊，求你帮助我们，让我们每一个父母做父母的今天真的能够省思在你的面前，遵照你的话语而行。主啊，圣灵
引导我们，如果我们当中有家人正在家庭里面有在这六方面有任何一方面有软弱有缺乏有需要帮助的，主啊，求你今天你的话语成为我们的指引，让我们也明白也知道如何按你的话语而行，给我们力量来面对今天的生活。我们感恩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